起床了，起床了。我是小本，今天，今天是不是应该吃早饭呀？我都饿死了。吃点早饭，吃点早饭。妈，给我做早饭呀！妈，我饿了。哎呀，拿一组胡萝卜，出去看看。哎，妈，你去哪儿？我妈出去溜达了。哎呀，别，我怎么那么惨？我这个是用来对付，我是用来对付僵尸的呀，怎么把我自己给传死了？这家伙真危险。妈，我渴了，给我一瓶水喝呗。好的。哎呀，你这水有毒，我是你亲生的吗？不是，一看就不是亲生的。哦呦，我不喝了，不喝了。传走，给他传走。哎嘿，传哪去了？小样，还想来我家？哼，想得美。你看，他又来了，又给传走了。哎，这话作用还是挺大的嘛，还是蛮有用的嘛。啊，这积攒的能量也太少了。这个东西我说要搞掉的，一定要搞掉。走，这样。然后这个是合成化石的，我是不是已经存了呀？啊，存过了。这个目前不转化化石，因为我们家……哎，我怎么要死了？我差点死了，我天哪！啊，有很多人是这样说的。小本，你记得上一期视频说有人从小学开始看你的视频，我想说，我幼儿园就开始，还没上就开始看了。我在想，幼儿园得3岁，你幼儿园没上，你2岁多，哇塞！你这个神童有没有？然后口气真不小，是什么样资本让你说这样的话啊？这别人评论他的。然后双棘龙可是很厉害的，别小看他们，轻轻松松屠死你，在游戏里面很厉害啊，对吧？你应该打得过，哈哈哈哈。我当然打得过了。然后小本，你做一个手提式转化桌，我想说，你知道手提式转化桌也多贵吗？在我成为富翁之前，我应该是拿不起的。然后小本，你难道忘了你第一条龙毒龙了吗？啊，我真没有忘。在我很久很久以前，我有一条龙，第一条毒龙，很厉害的，这个贼厉害。小本，我是你的老粉了，还记得你以前侏罗纪里面的龙吗？那可是你最强的龙，现在居然变成冤家啊！为什么给它标记成冤家啊？就因为我以后会来找他的。小本可以加枪械模组，用枪来打龙啊，这是不错的提议，可以。这个我们有床了，现在就差纸了。然后我们把门口这个标记一下，我做一个这个吧。棍子做一点点这个告示牌，把告示牌存一下，这样我就可以拿很多告示牌了。然后多拿点转化桌吧，反正也便宜。这蒲公英放里面吧，不放。羊毛放里面吧，玻璃放里面吧。这个东西石砖。拿点石砖路吧，淡灰色羊毛放里面会不会直接就没了？啊，也存起来了，很好。我要一点点半砖，可以吗？哦，这个东西是不能变成半砖的，因为这个东西也是只是1块钱。如果它3个就可以变成6个，如果再变成1块钱一个的话，这不就可以刷钱了吗？啊，所以他不给我们这么做。这个就不是很友好了。本来想用这个刷钱的，这个就不要了。这个告示牌再拿一点点，然后我们就可以规划一下我们的区域了。告示牌多拿一点。好的，出发。这个地方呢，我们要给它填起来，作为我们的
以后来观看的地方。好，对，这块回头给它拦起来，这修一条路，这个路是要修的。我没有铲子，反正这就是一条路吧。啊，这是路，我以后要这么修。这不是又逼死强迫症了？算了，我家还是做一个钻石铲吧，对吧？有很多人又肯定给我评论，小本儿，我是强迫症，做一个铁铲。对，我肯定铁铲来铲。好的，那我们我来把这个路修一下啊。哎嘿，啊哈，把路修好了，然后做了一个小弯弯，为什么呢？因为直着对着家门，这是不好的，风水上不好，对不对？就是这个路直通通的一条大马路，正好对着我家门，对吧？这个风水不好，对吧？容易中风啊，因为风就顺着这个巷子就一直往你家里灌啊，家里人就容易中风，对，风水不好，有科学依据，对不对？啊，就是这样。我们这个既然住在这么漂亮的房子里，那我们既然把风水修好一点，毕竟对吧？你看我们家门口就是5A 级景区，对吧？这个叫写下面观龙，哎不对，观看观龙潭，对不对？国家 A 景区。国家5A 级景区，对不对？最高等级的国家5A 级景区观龙潭啊，没有错，就是这样。观龙潭好，然后这边呢，这是那个摇头晃脑的家伙们给我炸出来的。我觉得我应该这炸的那么远，我觉得我应该再挖一个月亮出来，这不就是日月潭了吗？对不对？日月潭。然后这个回头我给它填上吧。在这个地方呢，养点小鸡啊，小鸡、小鸭鸭什么的，就养在这里。小羊，对吧？小马啊，养在这一片，就是离家里近一点点，就是提高我老年生活的乐趣，对不对？这个，然后在这边就开始养龙了啊，小龙，对对，小苦。哎，你们在干嘛？哎，太危险了！哎，我觉得，我正好试验一下我家的那个传送神阵好不好用？这毛啊都放里面，了解。哎，这有些东西不能放里面，真的很尴尬。僵尸腐肉能放吗？腐肉能放。小麦种子啊，我想到一个发家致富的地方。我看看这个鸡毛是多少钱？这个鸡毛是48块钱，一个种子呢16块钱，不划算呀！这小麦种子还这么贵呢。我打算嘛，因为小麦种子喂那个鸡，应该是可以的，喂那只鸡。哦，好像它也不回血，喂鸡也不回血，好像喂鸡不回血的。哎，小黑，我正愁找不着你，这个真是得来全不费功夫。他又在跳舞了吗？我想看看他的手，我去看一眼。哇，这会我只是看了一眼，就看了你一眼，就为了看了一眼他销魂的舞蹈。我再看你一眼，真可爱。拜拜。哎呦，那什么？有没有掉魔影珍珠？有没有凋零猫？哎呀，我要死了！好，他死了。
丢你老大妈！真是的，你给谁合影的？哎呦呦呦呦呦！那是什么？火之傀儡掉什么呀？掉火焰弹！哎呀，大妈你在这干嘛？啊，火焰弹！哎，放里面，放里面。蜘蛛眼放里面，放里面。常人的灵魂，小麦种子放里面。啊，线应该是可以做。啊，做羊毛的，哎呦，哦，我上集搞错了，我搞个蜘蛛网做羊毛，这个搞错了，应该用线。啊，有点尴尬，有点尴尬。这是什么呀？弹弓。哎，好神奇的东西啊！我们还有弹弓，搞点木头出来。我觉得我应该直接把工作台放在这里面，我直接拿工作台就好了。泥土放里面换成钱吧，换成钱。哎，我这里面没有放木头吗？啊，在这。做个工作台，回头放个工作台放里面吧，这样我随时就可以拿出来了。要不然每次都好尴尬，两个都要同时搞。我说我要做个什么来着？弹弓是吧？耶，弹弓。话说弹弓用什么做子弹？哎，他不需要子弹的吗？哎，好像是用樱桃炸弹做的子弹。果然我没有樱桃炸弹了。哎，我家有。来呀！我的羊毛呢？我搞点羊毛。忽然想起来，做一个好玩的东西啊！啊，不是好玩的东西啊，方便。哎呦，这个东西放不进去的。做一个这个羊毛地毯。这个玩服务器的都会，就放在这上面，然后就可以跳出去了。啊哈，对，就这样。然后，哎，我不是去设计樱桃炸弹吗？一个，2个，这边吃的，耶！我的，别，哎这，哎呀，哎大哥，放我下来！你在干嘛呀？你在玩大风车吗？大风车啊，滴溜溜的转，我。哎呦我的妈！我是被玩死了，说出去多丢人。这件事情你知我知，千万不要告诉第3个人知道，好吧？这个是咱们之间的小秘密啊，对不对？天知地知，你知我知，咱们千万不要宣传，千万不要告诉第3个人，太丢脸了。我感觉我录视频那么多年，第一次这么丢脸，被怪玩死了。太丢脸了，一向都是我玩他们，这次被他们玩了，有点尴尬。我觉得算了吧，还是回家吧。哇，是可忍孰不可忍，竟然欺负到我家来了！让你玩我，玩我也是要付出代价的。哎呦，回家！哎呦，丢你帽子在我家了，太危险了！哇，你怎么那么大个？哇，进不来吧？还好你比较大。哇塞，长得还跟大象一样。你以为你是猪啊？我也是醉了。它会变大，小样。赶紧回家，太危险了！还是睡觉吧。拜拜。